宝宝。你看见浓浓我的意思都不用我怎么说，想给你写一半情歌，每天换着给你播。我对你比我任何一人都有爱着多，你究竟这个世界上还存在另外一个我？如果说没有你，我估计还得解决。我这一次
想独自的享用所有纷扰，记得简单的又自由的把爱。三分钟的午餐，某根草丁里茫茫地区后也充满乌云，分分钟的午后某与他双镜，这罗生碰就一罗生一击。我不想见